孩子有痰咳不出来，呼噜呼噜的，好不容易咳嗽一声，咳上来了，又给咽下去了，这怎么办呢？有没有什么危害呀？一般情况下，除了恶心一点，并不需要太担心，因为这种痰里面通常包含的主要是被消灭的病原体的尸体，能够存活的病原体很少，就算活下来，被吞到胃里面，在胃酸的强腐蚀下，也基本被消灭了，对人体的危害并不大。但如果是肺结核的话，有痰最好把它咳出来，因为结核杆菌很顽强，胃酸也无法全部消灭它，吞下去容易造成胃肠结核。其实正常情况下，呼吸道黏膜每天会分泌50到100毫升痰液，保持呼吸道黏膜的湿润。当呼吸道受刺激时，痰液分泌就会增多。像今年冬天很多呼吸道疾病，各种病毒、支原体等刺激了呼吸道之后，痰液可能就会更多、更粘稠。如果这时孩子把痰咽了下去，家长也不要太担心，咽下去的痰可能最后随着大便排了出去，也算是排痰了。毕竟对于孩子来说，把痰咳出来还是很有难度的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